江民。夕阳来着不走，挂在墙头舍不得我，昔日伊人耳边话，一河潮声向东流，再回首青儿，我可以原谅你成婚当晚不辞而别，我可以原谅你放弃了我逃回蜀山，但是我不能够原谅你从头到尾直至这一刻都没有给我一个好好的理由。殿上，这些我全都得到过，这是多么美好的感觉啊。静儿，我爱你，来吧。刘静元，所以晚上就决定跟李公子学武。九剑仙，他正在选择的关头，放下他就入道，反之可以救他只有他自己。唐玉，唐玉发誓，我救不到你死不休。我们会化成一对比翼鸟，生生世世都在你。月如，李逍遥，我喜欢你。我爱你。阿奴，我要吻唐玉小宝。公主你说的啊，吻呢是一件很美妙的事情，我想我再吻一次唐玉小宝就知道对他什么感觉。赵灵儿，对的，灵儿带你去看那颗种子，看了之后你肯定会想起来的。让我来打好吗？我和逍遥哥哥从来都只是朋友关系。李逍遥，你学我的真正目的是不是要接近你的月如表妹啊？或许我就是那个可以给你解开百年心结的有缘人。